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主内平安。在创世纪第一章26到27节，上帝说，我们要照做我们的形象，按做我们的样式造人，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、空中的鸟、地上的牲畜和禽地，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。上帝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，乃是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。在第31节，上帝看作一切所造的都甚好，有晚上，有早晨，是第六日。上帝创造宇宙万物是一件极其伟大的事，尤其是在第六日人的创造。人是上帝创造的一个非常完美的作品，世界上没有任何的艺术品是可以比的，就连上帝看作他所造的甚好，点头满意自己的作品。看看人体的四个主要的感觉器官，就是眼、耳、鼻、舌，完美无瑕，而且我们是缺一不可。我在人体器官信息的系列的第一讲，当庄严祖母耶稣，分享了眼睛的信息。在第二讲，谨守口舌，勉励大家要谨守入口饮食，管控出口言语，善用舌头来颂赞神。在第三讲，馨香气息，分享关于壁纸的信息。接下来有一点改变，我要保留第四讲关于耳朵的信息到下次才分享，而今天要先讲这个信息系列的第五讲，也是这个信息系列的最后一讲，关于身体的信息，题目是建造基督身体。今天是本教会大喜乐的日子，感谢神的恩典，普林甘第一长老会今天接纳了13位弟兄姐妹成为本会的正式会友，在主里诚心欢迎，欢迎神的子民成了我们的主内的弟兄姐妹，欢迎你们成为了教会的新的肢体，成为了教会的新历经，也感恩教会因作新进来的肢体，教会的身体也更壮大了。所以今天这个信息，建造基督身体，来勉励大家要分成以下的3点。第一，身体是圣灵的殿。第二，建造基督的身体。第三，基督是教会的头。身体是圣灵的殿。在哥林多前书第6章第19节到20节，岂不知你们的身子就是圣灵的殿吗？这圣灵是从上帝而来，住在你们里头的，并且你们不是自己的人，因为你们是重价买来的，所以要在你们的身子上荣耀上帝。在中国的《孝经》里面，孔子曾给曾子说过一句话：身体发肤，受之父母，不敢毁伤，孝之始也。我们有些父母在孩子小的时候就教懂了孩子这句话，意思是说要对父母尽孝，要从保护自己的身体开始，
因为身体是父母给的，每一个人都很爱自己的身子，我想几乎没有一个人不爱惜自己的身体，尽管多忙，环境多糟糕，多无奈，一般的人都会按时的吃喝，定时睡觉，适当的锻炼，爱惜自己的身体。一个人如果想要爱别人，就应该学会爱自己，爱自己的身体，爱自己的健康，不和自己生气，不和自己过不去。想想看，如果你连自己都不爱惜，怎么能够谈得上爱别人呢？爱自己也是为了更好的爱别人。但圣经里对信徒爱自己的身体有更深一层的教导。使徒保罗在哥林多前书6:19-20里指出，每一个蒙恩得救的信徒的身子都是神用重价买的，而我们的身子就是圣灵的殿，所以每一个信徒心里都有圣灵居住。罗马书8:9，如果上帝的灵住在你们心里，你们就不属肉体，乃属圣灵了。人若没有基督的灵，就不是属基督的。因此，我们知道圣灵是我们身体的主人，我们已不是身体的主人。任何不能够高举神与圣灵的殿不相配的行为，作为神的儿女都不该有。所以信徒没有权柄随意支配自己的身子，而应当为主而活，用你的身子来荣耀神。保罗为什么要在哥林多前书里特别的把这几句话很重的写出来呢？因为哥林多教会很多神不喜悦的事情，是以耶稣基督那生命的、公义的、良善的、圣洁的教训是背道而驰的。比如在婚姻以外的关系是不洁的，还有就是在行事为人方面也不得到神的喜悦。所以保罗知道了这些事之后，就告诉哥林多教会的弟兄姐妹，每一个人都是圣灵的殿，圣灵要进到你们的里面，圣灵从神而来，神是慈悲和怜悯的，更是圣洁公义的，所以当这灵进到你们里面，你们也要圣洁公义，你们必须要在你们的身子荣耀神，因为你们不再是自己的人了。哥林多前书10:31，所以你们喝吃喝，无论做什么，都要为荣耀上帝而行。有些人不想做基督徒，因为他认为做基督徒没有自由，有很多的约束，不能够做这个，也不能够做那个，不能抽烟，也不能喝酒。做基督徒的确是很麻烦，缺乏人生的乐趣。其次，圣经里并没有提到不可抽烟、不可喝酒，但圣经里却有教导我们要爱护自己的身体。抽烟、醉酒对身体有害，就不要去做了。所以保罗在哥林多前书6:12这么说：凡事我都可行，但不都有益处。凡事我都可行，
但无论哪一件，我总不要受他的辖制。所以弟兄姐妹，我们所做的事情不要被那个事情来辖制。罗马书第十二章第一节，所以弟兄们，我以上帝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上帝所喜悦的。你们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当然的。我们献上身体做什么？罗马书第十二章第一节告诉我们，是做活祭。在旧约的时代，所献的祭都是死祭，作为祭品的牛羊牲畜都要被宰杀，切成块，烧在祭坛上。神要我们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。死祭和活祭有什么不同呢？死祭很容易，一次献上就了结了，但是活祭确实不简单，要把自己放在祭坛上，完全的焚烧，为主而活。我们常讲奉献给神，却没有把自己放在祭坛上，因此不能够活出基督的形象。活祭就是献上身心灵侍奉神，讨神的喜悦。作为一个信徒，单单听到信道做礼拜奉献金钱是不够的，最重要的是把心献给主，要以身体心灵侍奉主，才是真正的将自己献给主做活祭。一个真正献上做活祭的人是完美无瑕的，把自己分别为圣，为主使用，天天被十字架，为主而活。第二，建造基督身体。罗马书第十二章第五节，我们这许多人在基督里成为一身，互相联络做肢体，也是如此。我们许多人在基督里成为一身，这许多人是指信徒，信徒在基督里聚集在一起，成为了基督的身体。基督的身体就是信徒所建立的教会，所以教会就是基督的身体了。上帝的子民通过教会自行宣扬的圣功，共享圣灵，过着与上帝及互相间的业生活。在教会的生活里面，每个信徒被装备从事见证上帝对世界的爱与恩典。教会要走进人情社团，与世界去分享耶稣基督的好信息，聚集敬拜，提供上帝子民的关顾与培育，为社会公平和正义发声，为真理即主耶稣将要再来到世界做见证。我们每一位都是基督身体的肢体。保罗说，我们要互相联络做肢体。你知道人体到底有多少器官？在我的人体信息系列里，只提到四个感觉器官，就是眼、耳、鼻跟舌。但整个身体的器官，如果你将每颗牙齿也计算在内，那么就是有315个器官了。而且许多的器官只作为一个器官，尽管它是遍布整个的身体。身体的每个器官都有自己特殊的功能，对整个身体做出不同的贡献。有些肢体和器官若是损坏或是失去了，会带来不便，
会影响我们全身的健康和效力。比如，人若失去手跟脚，行动会很困难。若是你失去了牙齿，就没有办法啃食物了。但可怕的是，有些器官失去了是会致命的。这五个器官是脑、心、肝、肺和肾。你知道心脏停止跳动5分钟，人就会死亡吗？肝脏如果全部都切除之后，只能维持大约50个小时的生命。肝脏承担的功能实在太大了，因为人的身体会随着许多器官的衰竭而死亡。我们每个人都有两个肺，如果你切除掉一个肺，你还可以生存。但是如果左右两个肺都切除了，呼吸的功能完全丧失，在两分钟左右，体内的氧气被耗尽，因为呼吸停止，先开始于心跳，并大脑，所以得到大脑死亡之后，大约1个小时，人就彻底死亡了。最后，我们有每一个人都有两个肾，但是如果你两个肾、双肾都被切除，大概1周内就死亡。使徒保罗在哥林多前书12章给我们附着肢体的教导描述的更淋漓尽致。在哥林多前书12章20节到27节，但如今肢体是多的，身子却是一个，眼不能对手说我用不着你，头也不能对脚说我用不着你。不但如此，身上的肢体人以为软弱的，更是不可少的。身上的肢体我们看为不体面的，越发给它加上体面；不俊美的，越发得作俊美。我们俊美的肢体自然用不着装饰，但上帝配搭着身子，把加倍的体面给那缺乏的肢体，免得身上分门别类，总要肢体彼此相顾。若一个肢体受苦，所有的肢体就一同受苦；若一个肢体得荣耀，所有的肢体一同快乐。第27节，你们就是基督的身子，并且各自做肢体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感谢神的恩典，让我们同是神的子民，也在这圣会里同做主内的肢体。在主里，我们彼此相顾，就好像这经文所说的，若一个肢体受苦，所有的肢体就一同受苦；若一个肢体得荣耀，所有的肢体就一同快乐。上个礼拜，我们教会有位年长的弟兄在家里不小心跌倒，伤到后脑，家人都不在身边。这位弟兄的太太马上在教会的群里发信息，求帮忙和祷告。住在附近的教会的会友马上去家里帮忙，并送弟兄到医院检查。教会好多人马上就为这位弟兄迫切祷告，祈求平安。大家都心里非常着急，看到弟兄是主内的肢体受苦，所有的肢体就一同受苦。后来姐妹传来消息说， CT 检查没有发现后脑有出血，
向大家报平安，大家就放心了，我们大家都高兴赞美神。神保守我们的弟兄，我们的肢体平安，显出神的荣耀，所以所有的肢体就一同快乐了。今天入会的13位新会员，再次欢迎你们加入基督的大家庭，成为我们主内的肢体。每个肢体有不同的功能，上帝赐给你们也有不同的恩赐，让我们一起应用神赐给我们的恩赐，一起来建立基督的身体，使他的教会一天一天的壮大。在以弗所书4:16这么说，全身都靠他联络的合适，百戒各按各自，照做个体的功能，彼此相助，便叫身体渐渐的增长，在爱中建立自己。在这里，我再一次要和你们分享，你们在新会友入会课的时候提到的，成为教会肢体的喜乐、特权、圣功和责任。美国长老会的 Book of Order 的条例 G1.0304 会员的圣功，中文的版本是这么翻译的：会员的圣功在耶稣基督教会的会员祭是一种快乐与特权，也是委身于参加基督的宣教。信士的会员要见证上帝的爱、恩典与应许，要负责参与基督的教会圣功。这些参与包括了用言语行动宣扬福音，参加堂会的共同生活与礼拜，在祈祷中互相高举、互相关怀与积极的支持，研究圣经与基督教的信仰及生活有关的问题，通过奉献金钱、时间与才能来支持教会的工作，在教会并通过教会来表现新生活的素质，通过服务他人回应上帝在世界的活动，在个人、家庭、事业、政治、文化及社会关系的生活中过负责任的生活，促进世界的和平、公益、自由以及人类理想的实现，参加教会的智慧责任，即经常检讨、评估自己会员祭的正当性，并考虑自己对于参加礼拜与教会服务得以增加并更具意义。第三，基督是教会的头。在以弗所书1:22-23，又将万有敷在他的脚下，使他成为教会做万有之首。教会是他的身体，是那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。基督既是教会之首，是头，所以每一个神的儿女都是他身上的肢体，都当以自己与他配合的仆人顺从基督的指挥，并且要绝对的顺从。我们从来没有看见到一个肢体不受头的指挥，除非那个肢体是有病的。
如果手和脚不听头的指挥，就是一个病人。同时，基督徒若不听从基督的指挥，那也就是因为心灵上患了疾病，也许被撒旦魔鬼利用了，需要主的医治。今天的教会有许多的纷争，甚至导致了分裂。牧者、长老、执事、同工对教会的事务各持己见，互不相让，甚至互相攻击，让人看得心碎。基督的身体受损，教会甚至走向灭亡。我刚才有提到，人体有315种器官，但5种是可以致命的器官。我们是不是那5种器官中的之一呢？我们可能被帮助教会兴旺，也可能不以基督为首，使教会衰败。主既是教会的元首，所以在教会凡有责任的，包括了牧师、长老、执事、传道，还有所有侍奉的弟兄姐妹，都要凡事尊主为大。元首就是基督，就是主，一切都要听从他。另外，基督是教会的头，但现今许多教会的危机是牧者顶替了基督，成为了教会的头。有些教会应用有效的商业技巧，人言上道的传道人吸引了成千甚至上万的追随者，许多的追随者渐渐忘了基督才是教会的头，盲目的跟随。这几年我们看到有一些年轻的信徒的偶像，因为性丑闻、婚外情、金钱挥霍无度的传道人一个一个的下台。这些可怜的跟随者最后才发现上了魔鬼撒旦的当，有些人因此离开了教会，甚至离开了神。基督是教会的头，教会是他的身体。在这里指的基督是作为教会做万有之首，所以全世界有很多很多的教会，不论精致的教会分成了多少的宗派，教会乃是独一的。因为以弗所书第四章第四节到第六节这么说，身体只有一个，圣灵只有一个，正如你们蒙召同一个指望，一主、一信、一喜、一上帝。所以教会分宗立派本身并没有多大的问题，就好像一个大家庭里面兄弟姐妹各有不同的名字、不同的生活习惯，但是是一个大家庭。但是教会若是四分五裂，甚至互相排斥和攻击，就辜负了他对教会合一的期望，也会很容易成为别人的绊脚石，使人颠倒，羞辱了三位一体的圣灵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让我们一起来建造基督的身体，也就是建造基督的教会。第一，身体是圣灵的殿，因为身体是神用重价买来的，我们要保护身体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。第二，建造基督的身体，
我们每一位都是基督身体的肢体。保罗说，我们是要互相联络做肢体。第三，基督是教会的头，使他成为教会做万有之首，教会是他的身体。今天的信息就分享到这里，愿上帝祝福大家。